感觉胸闷咽痒，上网查说是哮喘，你实际上还是有一个长期接触累积的一个效应，的确不适合再养猫。把两手的食指这样并在一起，如果中间有个菱形，就说明没毛病，如果要是没有，可能是杵状指。在呼吸系统疾病里面，它反映的是乏氧。最近戒烟，结果开始咳嗽加重，而且这个吐黑痰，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恭喜你这位朋友，其实你已经获得了戒烟的效果。听说肺结核不治疗会致残，肺结核隐匿而普遍，传染性还强，这样的一个疾病。心电图显示窦性心律过速，这啥意思？严重吗？我腰间盘膨出，酸胀无力，有啥缓解办法没有啊？健康一身轻，越看越年轻。今天的节目呢是健康一身轻的特别节目，你的朋友是名医单元。那么我们今天也邀请到了重磅的嘉宾，来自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沈北院区呼吸内科刘洪博医生，为大家来答疑解惑。欢迎我们的刘老师。欢迎刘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夏雪。那欢迎大家呢关注我们健康一身轻的微信公众号，随时和我们进行互动。大家好，我是新莹，欢迎大家关注我们健康一身轻的抖音号和我们随时留言。抽一个网友发来的关键词啊，这挺有意思啊，写的是猫。我看看他这个问题啊，这个网友喵喵说，我特别喜欢小动物，尤其是可爱的猫咪，最近在学校门口捡到一只流浪猫，可是我一抱小猫就咳嗽，呼吸困难，胸闷，这是怎么回事？到我这儿，我第一想到的就是过敏啊，因为小动物啊，它这个皮毛的问题、皮屑的问题，那你在接触了之后，可能会引起一些呼吸道的症状，一接触就发病。那这种呢，就是符合支气管哮喘或者过敏类疾病的一个发病特点。嗯，所以这个朋友，我觉得他只能是喜欢喜欢，可能真的不适合饲养这种小动物。对，您看，还有一位网友叫芬奇的，他这个可能跟这位朋友还有点不太一样。他说，我养猫已经3年了，之前都没有事儿，今年秋天开始，突然开始鼻塞、打喷嚏，明显感觉胸闷、咽痒。上网查说是哮喘，我之前没有这个毛病，为了这个事儿家里干好几次架了，家里人非要把猫送走，而且我对猫毛之前也不过敏呢，这是咋回事？这个朋友的问题，其实我前一段时间就接触了一个这样的小男孩，就是特别喜欢流浪猫，家里有20多只流浪猫，然后他也是之前没什么问题，这次就是一个重度的哮喘急性发作，到急诊了，一宿都没有睡觉，来到我这时候那个黑眼圈特别明显啊，我当时还说，我说谁没见过真正的黑眼圈，可以到他那儿去看一看，真是这样的啊。这小男孩也说他以前从来没有，就最近开始出现这个问题。那么他呢是最近出现了一次感冒，就是上呼吸道的一个病毒感染啊。那么在这种病毒感染时候呢，会引起一些我们免疫功能或者叫免疫系统的一些异常。那么就这个时候，如果你在短期大量接触容易导致过敏的物质的时候，会引起这个免疫机能紊乱，诱发哮喘样的症状，这是的确会出现的啊。像这个网友说，我以前都没有，我就养了5-6年的猫了哈，我怎么怎么样的，实际上你实际上还是有一个短期，不叫短期，就长期接触累积的一个效应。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如果你得了一次病毒啊，或者有的时候还可能是支原体、衣原体的感染，可能一下就诱发了过敏的反应。因为实际上免疫网络是一个非常复杂而交叉的这样一个网络，有的时候会中间出现一些环节的问题，然后一下就过渡到过敏的一个状态。那这个朋友，我觉得他以后的确不适合再养猫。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看热门视频，变一变，看看这个有10000多个赞的视频啊，说的到底对不对呢？很多人会问，我是一个肺病，为什么要去锻炼膈肌呢？那是因为膈肌是我们呼吸的发动机，就像一个汽车一样，汽车跑得快靠发动机，如果发动机坏了，汽车就跑不动了。那么我们的膈肌呢，就是呼吸的发动机，如果膈肌疲劳、膈肌萎缩，即使你的肺脏和呼吸是正常的，那么气体也不能够正常的进出你的肺部，所以就会显得呼吸困难，非常的疲劳。所以我们要锻炼我们的膈肌，把这个发动机锻炼的有力一些。研究显示，慢性肺病的朋友，比如说慢阻肺、支气管扩张，还有一些间质性肺病，膈肌都存在不同程度的萎缩，30%到50%的萎缩。那么在膈肌萎缩之后，膈肌就没有力气，那么发动机就没有力气，所以说呼吸就很费力，锻炼膈肌势在必行。刘老师啊，我知道就是总打嗝可能是我们这个膈肌啊出了问题，那他这个肺有问题去锻炼膈肌，这个是有道理的吗？实际上膈肌在我们整个肺功能生理状态下，肺功能或者叫肺活量，它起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就我们吸气，气体进入到肺的时候，就是膈肌下移的一个过程。那么膈肌下移了，你这个肺子就是能吸出来更多的气体
啊，所以说锻炼膈肌的这个功能，这个收缩的一个能力，肯定是对于这种辅助增加肺活量是有帮助的。下面这个问题啊，热门视频，刘老师，这个视频点赞量10000多，小编也说了，把两手的食指这样并在一起，如果中间有个菱形，这样的小空隙，就这样啊，对对对对对，菱形小空隙就说明可能是可以的，说没毛病。然后说如果要是没有，可能是杵状指啊，提示心脏或者是肺可能有很大毛病。这个视频说的有点像啊，事实是这样的吗？他说的这个杵状指是什么意思？大家先想一下，什么是药杵？啊，嫦娥旁边那个玉兔，它不就是拿个玉杵在那捣药吗？就是捣药的那个头比较大的那样的一个东西哈。啊，那一旦出现这个头大的时候，那个大的头哈就碰到一起，就是出现不了这种空隙了。啊，就是说它这个角度就是变得，我们现在是180度以内，它那个角度就变成180度以上了，所以不能再这样碰到一起。两边这不也宽吗？对，他就是说，但是我们现在看是这样的哈，就长得就像一个杵是一样的嘛哈。那么这个它反映的是什么问题哈？在呼吸系统疾病里面，它反映的是乏氧，就是氧气的缺乏，严重的支气管扩张啊，然后慢阻肺啊，然后二型呼吸衰竭、肺心病哈，这种特别严重的乏氧一类的疾病都会出现这个问题啊。肺部肿瘤实际上呢，它也是一个，那它一般提示的就是这种毛细血管的异常增生导致的这个手指的一个增大。目前我们也查阅过很多文献，具体原因并不是特别清楚，只是提示你身体有疾病了，你要到医院去就诊。也不能说你碰不上就正常，对吧？就不出现这种改变，你肯定是正常的，是不能这么讲的。但是出现这种改变了，那么建议大家就诊的科室可以首选呼吸科。可以首选呼吸科，确实是这样。明白了。好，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抽出你的问题啊，我们看一看这个通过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以及抖音号给我们留言的朋友问了哪些问题。啊，这个问题呢是黑痰啊，我烟龄34年了，最近一个月每天早上起来呢都会吐黄痰或者是黑痰啊，我这个是得了肺癌的前兆吗？健康一身轻，下节更精彩。最近戒烟，结果开始咳嗽加重，而且这个吐黑痰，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恭喜你这位朋友，其实你已经获得了戒烟的效果。听说肺结核不治疗会致残，肺结核隐匿而普遍，传染性还强，这样的一个疾病。心电图显示窦性心律过速，是啥意思？严重吗？正在播出的是健康一身轻。为什么天冷时甲减的症状会加重？甲状腺素对我们的产热起了一个比较重要的作用，天气变冷以后，我们需要的甲状腺素会更多，所以说患者的症状会加重。沈阳国医甲状腺医院提示您关爱甲状腺健康。新年好呀，新年好呀，健身祝你新年好，没有蔗糖没有负担，健康健康。怕蔗糖喝简纯，简纯零蔗糖酸奶全国销量领先。君乐保乳液。做人讲良心，诚信走天下。诚立身。正在播出的是健康一身轻。今天来到演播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我们的老朋友，来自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沈北院区呼吸内科刘洪博医生，欢迎刘老师。大家好，欢迎。这个呢叫做张先生，他说了啊，我烟龄34年了，最近一个月每天早上起来呢都会吐黄痰或者是黑痰啊，我这个是得了肺癌的前兆吗？其实你看这个问题，我就觉得他抽烟他怕他得肺癌，是吧？可以这么去想，但是不是黑痰就一定是肺癌？我这个不是这样的。它其实排出来黑痰呢，说明它上气道，就是由于吸烟导致的呼吸系统，尤其是上呼吸道局部可能还是有一个慢性炎症过程，导致了一些异常的分泌物在局部堆积，然后早上起来晨起之后排出，它实际上是这样的一个过程。也可以还可以怎么考虑呢？就是我们这个吸入的烟形成的一些物质在下气道，一天了哈，你晚上睡觉之后，我们正常的气道里有一个解剖结构叫纤毛，
啊，气道上皮的纤毛，那这个纤毛是正常摆动的，是往上摆动，就是把进入到下呼吸道的一些啊灰尘呢或者异物要排出来，啊，所以也可以理解为他白天抽烟之后的一些物质啊带到了下气道，那么经过一晚的这个纤毛的努力工作，早上呢就到嗓子了，嗯，然后他经过咳嗽，然后排出了体外，但是黑色的痰呢还是提示有气道的慢性的炎症过程，这是肯定的，还是第一他肯定要戒烟，啊，建议到医院去。做一个影像学的检查，这是最基本的。如果他也确实担心肺部长了一些不应该有的东西的情况，有个网友说的问题啊，说我跟你症状相似，烟龄28年，之前抽烟的时候不咳痰也不咳嗽，最近戒烟结果开始咳嗽加重，而且这个吐黑痰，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其实我想的是恭喜你这位朋友，其实你已经获得了戒烟的效果。哦，哎，你可以，你看是不是挺有意思的啊？前一个朋友呢，他还说我有痰往外排，实际上呢，说明他气道上皮的这个纤毛功能还是不错的。而第二位朋友呢，他是戒烟之后才开始往外排痰，就说明他吸烟的情况已经导致了纤毛功能的异常。在他抽烟的这个过程中，他没有这个问题。那他戒烟了之后，他气道上皮的这个纤毛功能开始逐渐恢复了，是因为把他原来存在这个下气道的一些问题、一些东西已经开始往外排了。所以我想说，恭喜这位朋友，你的实际上是生理的功能。是在恢复过程中。接下来我们继续进入热门视频变一变啊，看看这个视频。咳嗽，冰淇淋、橘子、花生、甜食，这些食物不能吃。这些东西可能确实是我们说比较容易引起过敏的一类物质，但是说是不是都会有过敏，这个不一样的哈，因为不同的人过敏的物质是不一样的。如果有过敏的疾病的话，你一定要到医院正规检测，你到底对什么过敏。另外呢，这个过敏原理头并不是。就像我经常提的一句话哈，很多东西都可以作为过敏源，但不是都能够被检测。所以说你也知道你自己日常的饮食啊、工作呀、哎对生活环境啊，你要自己去检查啊，自己去自我反省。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关键词啊，肺结核。我们看一下具体问题啊，听说肺结核不治疗会致残，如果说肺结核蔓延到脊柱会致残，是真的还是假的？肺结核实际上这个话题很沉重，因为结核还是一个对我们大众身体健康以及我们整体的这个经济负担都是造成非常严重影响的这样的一个疾病，它属于慢性传染性疾病，是隐匿而普遍，传染性还强这样的一个疾病。现在确实我们国家的这个结核病防治法呢，自打公布以来呀，还有一些结核的这个控制的这种区域化实施以来，其实我们国家的这个整体发病率已经在减少了，但是实际上这个疾病对我们的身体健康的影响依旧是存在的。像这个朋友提到了，因为他肺结核只是在肺部，那身体各个部位都可以得结核，像他提的脊柱的话，实际就是骨结核的一种，就骨头的骨哈，骨结核的一种，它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椎体，影响到椎间盘，那确实容易高位的自残。我们抖音直播间的朋友们都急坏了哈，他们有问题要问，来，我们进入今天的随问随答。直播间的这位网友叫心想事成，他说我多发肺膜玻璃结节，随访2年没什么变化，但是我母亲是肺癌去世的，我很害怕，就想问问刘老师，他这种情况该怎么办？那肺结节在我们临床上怎么去判断？一个是多少，还有就是大小，比如说大小一般8毫米以上。8毫米以上呢，我们认为需要严密随访。你像有的朋友的那个到门诊一看啊，4毫米、3毫米、2毫米，那这种说我们就不关注他们，当然不是。除了大小之外，下接下来要谈到叫高危因素，哪些高危因素呢？第一就是吸烟，吸烟是导致肺结节进展或者说出现其他变化的一个高危因素，吸烟。再有就是家族遗传。家族遗传一般我们指的是一级血缘关系，就是父母和兄弟姊妹是这样的一个血缘关系。像这个朋友就是他母亲这种呢，你是父母你也选择不了哈。那你母亲的这个问题呢，实际上在我们临床医生认为呢，你就是一个高危因素之一。那你自己能做的就是避免第二个高危因素，就是吸烟。本身不吸烟，二手烟也尽量少接触。实际上包括如果女同志的话，炒菜油烟也尽量少接触。再有怎么办？就是关于我们这个结节，我们要定期去检查。刚才说了，大小之外还有。就是形态是膜玻璃呀，是实性啊，光滑呀，毛刺啊，胸膜牵拉呀，这些当然这些你自己不要去判断。昨天我还有个大姨更逗，大夫你看我是不是好了，上次写的是膜玻璃，现在不膜玻璃了，现在我是怎么了，没了，他说不，现在模糊
我说模糊在我看来和磨玻璃是一个概念。然后大姨就又不开心。但那个大姨呢，那结节只有四个毫米，结节只有四个毫米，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定期按部就班，听从医生建议，三个月、六个月、九个月、一年哈，按时的去医院进行一个筛查或者叫复检就可以。当然现在还有一些检查哈，就是对一些高危的病人，比如说你有高危因素，然后你这个结节有点大，形态不是特别放心，你可以进行一个是叫肺癌自身抗体的检测。现在这个在我们这个肺结节治疗的这个国家专家共识里面呢，也提到了这个检查的方法。实际上还有一些，比如说你可以进行这个活检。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抽出你的问题啊，我们来看一看下面这位朋友是什么问题呢？啊，他这个呢是爬楼走路。我们来具体看一下他这个问题啊，这个叫郭家大少爷说，听说一口气爬五六层楼，说明肺功能健全。刘老师，这个说法靠谱吗？五六层楼能一口气爬上去，我觉得他心肺功能的确挺好的，肌肉力量也不错，应该说可以，但一定得是在你呼吸平稳啊，心率也没有明显增快的情况下，你能够一下爬到五六层楼，我认为这个是可以的。但是你说我都拄着拐颤颤巍巍的，我也是只是中间没停顿走到了五六楼，那这个也要是去具体分析一下。但是如果一口气走上去，我个人觉得还可以。好，网友通透说听说一个六分钟步行试验，说是正常人六分钟之内尽可能快走，如果这个期间能走600米以上，说明肺功能没问题，如果小于500米或者是400米，就说明肺功能不好，需要去医院看病了，是这样的吗？这个叫六分钟步行实验，这个确实是我们医生经常采取的一个方式来判断患者的心肺功能。但是这个不是说对于健康人适合，比如说像这位网友提到的这个距离的判断，我们临床不是采取这个距离的啊，我们一般是对于中重度心肺功能有影响。你看大家，你看前期就心肺功能已经有影响了，有问题了，这种疾病的病人，然后我们去让他走六分钟，一般我们医院里头就是一个相对空旷的一个环境，然后地上画线，然后呢有医生陪同。走的时候要进行心率、血氧甚至血压的监测，让患者自行选择这个速度去走，然后六分钟不间断，能走到哪儿走到哪儿。然后他停下了，我们算一下他走过的这个距离。当然这期间也会监测他的心率、血氧、血压。如果出现严重的血压下降，包括患者出现什么严重的这种心脏的不适，都会直接停止掉。那通过这个距离以及患者的一些其他的生命指标呢，去反映患者的心肺功能。一般我们的判断就是450米以上就 OK 的，150米以下非常严重的。所以说我们这个正常人，我觉得这个就是不适合的，实际上大部分是用于科研的。今天来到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老朋友，来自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心内科主任医师邹德玲医生，欢迎邹老师。欢迎。我们这个抖音直播间的朋友们啊，都急坏了。那马上进入到我们的随问随答啊。这位叫六六的朋友呢，他跟我们说啊，昨天啊我睡了一觉起来，就肋骨那儿烧的贼难受啊，长出气儿好像好一点，一直以为呢是胃有问题，今天听朋友说可能是有心脏病的危险，这个是真的假的呢？确实我们有一些心脏疾病呢会出现这些上腹痛，包括有一些心绞痛啊、心梗的病人，他表现的就是一个上腹痛的症状哈。所以说如果要是真的是有高血压、糖尿病这些危险因素，又出现了上腹部不适，那确实应该到医院去做一些相应的检查来除外一些冠心病。但是当然呢，这个肋骨痛吧，它也不见得就一定是心脏有问题了啊，那我们需要做一些相应的这个专科的咨询啊。这位叫荣盛温天的朋友说了，突然难受出一身大汗，但是一两分钟就好了，这是心脏不好吗？要做什么检查呢？心脏疾病呢可以表现这种突然胸闷大汗，但是我们要整体具体的分析，比如说她是一个50多岁的这个女性，那么这个要注意一下这种情况有没有糖尿病啊，有没有低血糖，这种情况也会出现大汗哈。还有一些就是更年期的一些症状，因为更年期女性有很多就突然一下出现的大汗这种情况。当然心脏病本身心绞痛它是可以伴有这种胸闷大汗的啊，就是要根据它具体的情况来进行判断。儿子18岁，心电图显示窦性心律过速，是啥意思？严重吗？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身经。关注健康的您有个地儿啊，不妨去看一看，那就是都市频道健康城。关注健康一天星以及都市频道其他栏目的微信公众号，就可以找到健康城喽。这里有不少健康养生好物，没准呢您就可以选到适合自己的东西哟。
构建文明乡村，创造美好生活，移风易俗，树立文明乡风。怕蔗糖喝简醇，简醇零蔗糖酸奶全国销量领先。君乐保乳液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身轻。今天来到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老朋友，来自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心内科主任医师邹德林医生，欢迎邹老师。欢迎。儿子18岁，心电图显示窦性心律过速，是啥意思？严重吗？窦性心动过速呢，这个一定要找原因啊，就是通常呢，尤其是你看18岁，通常这种这个得器质性心脏病的几率是相对比较低的哈。那么我们主要是查一些继发因素，常见的引起窦速的原因，比如说甲亢啊，就是高代谢的一些疾病，贫血啊，然后也有一些是不良窦速，就是它的这个窦房结的这个起跳点呢就比别人的高，那么这个心率它就会快。那么我们找到了诱因之后呢，然后把这诱因去掉才能好。有很多病人他不一定心脏本身有问题，当然呢，如果要是这些诱因不存在的话，我们也要做一些心脏的超声的一些检查，看看它结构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我再抽一关键词啊，看一下。好，突然踏空和睡眠。问题是这样的啊，网友趁年轻勇敢拼，我一直形容不出那种感觉，就好像是突然踏空，但是全身抖动过后，我感觉腿特别酸，而且还有点难受，很影响我睡眠，该咋整？通常这种就是我们所说的这种睡觉，有的患者是突然抽搐一下，肌肉抽搐一下，然后就像那个痉挛那种反射哈。通常这是一种正常的一个情况，就是生理性的一个情况。就像我们睡眠的时候，我们并不是说所有的这个脏器啊它都是不活动的，它是有一些生理活动在的。那么我们在这个放松的状态的情况下呢，肌肉组织它也要做一些放松。那么在这个放松的过程中，它可能会有一些肌肉的一个痉挛的一个情况。就像我们比如说你运动之后你要进行放松，这个做抖一抖这样的一些，让它做一些放松状态，如果发生的次数不是非常频繁，偶尔出现一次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就是它是一个正常的一个生理的一个过程。当然如果要是特别的频繁，我们还是要小心，比如说低钙呀，我们会出现一种低钙的一种抽搐的情况哈，包括一些神经系统的一些问题，它可能如果发生频繁的这种抽搐，那就一定要去做一下除外一下一些神经系统的一些疾病。我们今天到场的嘉宾是来自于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骨外科主任蔡振存老师，欢迎蔡老师。欢迎。大家好。网友苹果就想问了，说我最近这几天晚上啊睡醒了，手指头就感觉很粗，就是很木，像不通血似的，有的时候呢三个手指头都没啥知觉，很长时间翻一回，一回好几天，就想问一问是咋回事啊。他这个我高度考虑的叫做肘管综合症，因为他三个手指头嘛，他一般情况下都是这个小手指啊开始数，像这个大手指这方数啊出现这个面积注意三个手指这样的一个范围的一个麻木。那么它主要是由于支配这三个手指头的这个尺神经在肘的这个位置受到了一个卡压，那么这个我们把它称之为肘管综合症，尺神经受到卡压了，所以说我们这个卡压松的时候呢症状就没有，而卡压重的时候呢这块就会出现症状，它会反复发作，所以说这样的患者呢我高度的建议他呢到正规医院去查一查，如果确实是肘管卡压神经造成的，建议他做个这个肘管扩大成形术啊，也是个小手术就可以了。我腰间盘膨出，酸胀无力，有时候疼的身体都变弯了，路都走不了，有啥缓解办法没有啊？腰椎间盘膨出，它是腰托的一个早期症状，那么一般情况下保守治疗呢都能够起到很好的效果。那么一旦出现症状的时候，要绝对的卧床，并且是硬板床，在平卧的时候呢要在腰底下垫个垫，使这个腰椎给它顶起来，这样的话呢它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这种修复作用。那么如果说症状特别重的话呢，建议可以用一些脱水的药物，比如说甘露醇呐。那么这样的话呢，可以加速它的恢复。一旦症状减轻了，我们可以起来之后呢，活动的时候呢，要扎个腰围子，适当的做一个腰肌的保护。平时没有症状后，要做腰围肌锻炼，
这样的话呢，就能够达到他恢复的目的了。我从小就是弓足，因为脚心空，就好像以前裹脚似的，没有一个支撑点我都蹲不下去。今年20了，很困扰啊，咋办呢？他这个现象考虑的是和我们扁平足相对应的另外一种疾病，叫高弓足。那么高弓足呢，它最常出现症状就是走路不稳，有的时候呢足也会出现疼痛。那么这个呢就要进行一下评估了，足底功能评估以及步态的分析。如果说它对于这个步态的稳定性没有什么影响，那么还是以保守治疗，手法康复为主。如果说这高弓足特别高，已经影响到行走功能，那我们可能就需要手术了。叫浊酒浸于欢，他就说了，我刚生完孩子半年，一抬腿呢腰就拉着疼，是为什么呢？还有做臀桥的时候屁股上方腰就痛，是抱小孩抱的吗？他这个高度考虑是这个腰间盘突出压迫神经造成的。因为这个腰间盘突出啊，它有几个诱因。第一个诱因就是女性在怀孕期由于腹腔压力的增大，会造成这个腰椎曲度的改变，腰间盘力量的改变，这时呢会形成这个腰间盘突出于这个腰椎体的边缘，压迫这种坐骨神经根的现象。所以说呢，结合他目前这种时间段，他很可能是由于这个腰间盘突出压迫神经造成的。所以说建议呢，他先以腰托为主啊，恢复这个腰椎的前屈，多平躺休息，然后做适当的理疗，来观察看一下。如果说还不缓解的话，建议他到医院去查一下，看看是不是存在着腰间盘突出的下一个阶段，也就不是膨出了，而是这种脱出现象。如果这样的话呢，我们可能这种常规的治疗方法它就不起作用了，可能需要医生的干预了。待会儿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进入健康一身轻的微信公众号和我们热。